江诗丹顿刻度掉了，顾客拿来维修，我很好奇表主人怎么摔的，不光刻度掉了，指针也掉了。传承系列手动机械男士腕表，表壳、表带、表扣全18K 黄金打造，此刻空气中都弥漫着金钱的味道。机芯搭载的是自产的1400，小心翼翼地打开表壳，用镊子把刻度轻轻地夹走，重新安装盖上表壳。检测一下走时，完成检测通过。看着手上的江诗丹顿，我不禁想到了一句广告语：你可以轻易地拥有时间，但无法轻易地拥有江诗丹顿。我是修表师小郑，实不相瞒，想要个赞。